來關心講啊，外來種青皮杜丁，即嘛有影是愈來愈老生咯。即嘛唔那是對咧高歌，甚至也是探對台南的市區來。台南仁德區的成功里，最近就有民眾佇咧厝的後壁，看到講啊，青皮杜丁全佇遐咧烏空生卵，有人佫叫是講啊，這是啥物動物病毒咧？農業局呢回應講，即嘛已經有加強佇咧巡查，嘛會拍拼阻擋青皮杜丁，莫擱互因繼續生咯。民眾佇樓下記翕到這驚人的影片，一隻2米長的青皮杜丁，就佇厝後的空地做一個收真大坑，就驚青皮杜丁佇遮愈拖愈濟。力量一透早就隨帶人檢提家私，請問大戶來學青皮杜丁會收，看敢學會着卵。伊的形狀，迄個生甲嘛生甲迄個迄吼，迄大人囡仔看着攏真正攏會驚。啊，所以講吼，迄即馬攏佇路中，攏不是攏3不5時啊，攏會照出來安尼。這2年越來越嚴重。對，我們有抓到好幾隻，都有交給里長，里長有交給農業局，處理掉。現在繁殖期更大。真的哦，對，很多啦。會安尼一大幫人來巡農地，主要因為這青皮杜丁的問題愈來愈嚴重。青皮杜丁過去本來攏佇三荖野溪這帶，不過豆豆已經看去台南仁德大甲里、義行里、甲成功里遮，里長接到通報有青皮杜丁四界走，甚至害人吊車驚發生車禍。在地里長就毋望政府通出面處理。大的綠鬣蜥哈，它就慢慢開始有這種產卵的狀況。那我們之前也發現過有民眾通報我們，在那邊產卵的狀況，那我們去挖，確實一窩的卵差不多在30幾顆、40顆左右啦。台南市去年就掠26000多隻，不過也是嚴重影響民眾生活。農業局這陣採用對下晡順到隔頓工透早，全市已經動員上報280人到入掠青皮杜丁的工課。醫用的話，快無就手上就走啊，因即馬無共款，就是講因會固定一批人。伊遐巡，里鬣蜥伊暗時啊是站的活動力會較弱吼，啊是有甚至有當時啊用手會當掠着里鬣蜥，啊因安尼落來了吼，一禮拜有掠5-6天，一天平均啦吼，當時啊掠150隻。青皮杜丁是沿着三荖野溪順大排進入社區，這陣以來有寡菜盒嘛驚做青皮杜丁生態場所，在地希望掠這款生物開手愛緊，就驚變甲活到受煞。記者從台南採訪報道。